看看手上这个大屏幕的相机，我没想到国产相机竟然是这样的。印象中猛犸应该是做麦克风还有无线图传的厂家，但是我竟然看到了他们的相机。嗨，我是阿达，这个长得像老式 DV 机又像监控的相机，但其实是他们的摄像机。和常见豪华可换镜头的数码拍照设备不一样，准确来说这是直播摄像机。那既然是直播用的，那肯定就是生产力工具了。那看得出猛犸的野心是想做直播解决方案一条龙的。这个相机叫做猛犸探镜，那应该就是他们最重要的环节之一了。大概是为了针对全画幅相机进行高质量的直播，会有一堆的痛点，他们把直播要用的功能全部都集成进去了。首先是大屏幕，大机身大，镜头也大。屏幕大是为了让你远距离能看得清楚，体积大是装了风扇，适合户外长时间的直播散热。那镜头大是因为它集成了一个24-70 f/1.2-2.0 的大光圈，但是它这是不能换的。这个相机是支持相背对焦的，可以快速的自动对焦，当然它也是支持手动调节光圈。24-70也覆盖了大部分的直播场景，旁边有个按键可以快速的切换各种直播的模式，比如说全景、近景、特写、绿幕，当然你手动去调节这个焦距它也是可以的，不过光圈设置就只能靠触摸屏来控制了。这个高度集成化的想法其实挺好，不会像相机那样要做一堆的设置。这个 Type-C 的接口可以一线输出到电脑上的直播伴侣进行直播，这个 HDMI 口也集成了采集卡，也可以一线输到各种电脑还有显示器上。这旁边是 SD 的卡槽，你插入卡以后它本身是可以拍照还有录像的，当然这方面的性能它是不如专业的相机的，毕竟它是主打直播的嘛。这下面是网线接口，但是其本身是支持 WiFi 上网进行直播的，只是你需要更稳定的情况下你才需要插入网线。另外一边的接口分别是麦克风的输入口，下面是 USB 口，再下面是 DC 的电源接口，可以长时间的供电。如果你在户外直播不方便插电的话，那后面就可以插入这个 NPF970 的电池来进行供电。这一块970的电池可以支持4-5小时的供电时间，所以这个比相机来说那个供电就有很大的优势了。这个猛犸探镜本身是支持横装还有竖装的，它有2套1/4接口还有热靴接口。这个机身上本身也集成了几个麦克风可以立体收音，如果你需要外装麦克风，它这里有2种麦克风的接口，一种是 Type-C 的，你可以把 Type-C 的麦克风直接插上去就可以了，还有一种是 3.5 的耳机口，你也可以直接插 3.5 的耳机。这个猛犸探镜是使用和猛犸自己开发的系统，全部的功能都是为了直播。连上网以后可以直接输入推流地址进行开播，也可以使用内置的直播平台，各种预设也是为了适配各种直播场景。其实我最近几期的内容都是用它来录制的，不知道你们看出它跟相机有什么区别了吗？反正我是没感觉到有什么区别。这个系统固件它也会经常更新的，到手以后已经更新了2次固件了，以后应该会根据大家的需求加入更多的功能吧。最后是大家关心的价格，6999元，估计很多人一听这价格就被劝退了。它比那些网络的摄像头是贵很多的，但是比起全画幅相机那还是便宜很多。体验以后我觉得，如果说你是经常直播而且又想非常稳定的直播的话，这个还是可以考虑的。至于值不值，你们就会有自己的判断吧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我去搬砖了，我们走吧。